们嬷嬷就是需要一点点咳嗽声，还有一点笑声。然后有人说这个墨色还没有出来，对，它的发墨还没有那么快，好，基本上已经有点浓稠了，所以是还不错的。好，这是一块浊水溪的罗溪石，它是一个做砚台的做砚台的石料。对不起哈，刚刚那个惊叫声请忽略。好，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墨色。好，对，刚刚擦了手的，给大家看一下那个颜色，在这边。好，然后现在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滴墨的，好，大概是这个颜色。好，这样子。好，然后之后再把它多打磨几次，然后它可能会就变得比较好一点。好，现在录到这边。